对人爱有贴心，咱对这块土地爱有感情。愿咱做伙出咱一份的心力，为着这块土地将粪扫捡起来，让咱的土地愈来愈清气。也愿每一位来参加净滩的人都能够非常的快乐，并且能够让我们有很好的体验。上帝的爱跟每个人在一起。愿上帝祝福我们这个活动，也透过这个活动，我们有实际的行动来爱地球。松仁教会办这个，我虽然年纪这么大了，我很乐意来做，因为我感觉到这个是有意义、有价值，可以做很好宣导的一个活动。然后借着这一次净滩的活动，也让我们知道更清楚，让我们下一代知道说，我们为这个时代的台湾，为这个土地尽一份心力。好，上帝把这块土地赐给我们，我们应该好好的尽管家的责任，好好的来照顾，好好的管理。借着我们这样的一个净滩的活动，我们希望说能够以抛砖引玉的这个心态，然后能够唤起大家对这个大自然的尊重与保护。我们一起在沙滩捡垃圾，我们一起爱台湾，也希望来到沙滩的人不要乱丢垃圾，让我们的海滩更干净。我们的地球只有一个，如果我们再不更加的注重环保，以后我们的子孙将会没有一个美好的地球可以来居住。没有想到有这么多垃圾，真的是很离谱，灯管什么东西都有啊，这个台湾的美要自己维护，希望以后大家都可以一起来参加。也是第一次啊，可是跟孩子可以这样一起做这种净滩活动是蛮好的。我们比个耶吧，那我们全家一起一起出动啊，希望能够为这个环境尽一点有一点帮助。这个环保的概念应该要从平常的教育就要做起，我们都要更加油，希望大家都一起来双联爱地球，所有台湾人都爱地球，我们大家一起来为地球贡献一份心力。像这些东西都不该出现在海边，如果我们在海边喝酒的时候，其实应该随手把它带走。我觉得我们基督徒不只要爱神爱人，还要爱我们的环境，爱台湾。以后来到海边要把垃圾捡干净，维护大自然。大家汗流浃背，但是很喜乐，谢谢。所以我们要每一年来做这个净滩，这个有意义的活动，让这个台湾的土地能更美。更感谢主，让我能够一起来爱台湾。